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前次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以及淡大财经系教授聂建中，主持人、观众大家好，以及淡大战略所教授李大中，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看到现在美中的贸易战何时是尽头，不知道。可是看起来中国大陆已经准备要长期抗战了，包括人民日报今天写着党政机关带头过紧日子，要勒紧裤带。蔡奇要求整治吃喝风禁奢大家要节约，要把有限的财政资金用在刀刃上。你可以看到中国大陆的态度是这样，而另外呢？现在在网络上很多人在流传一段影片，说是10年前中国人民大学教授翟东升他已经讲了，说去美国化时代即将来临，而且已经开始了，在2009年就开始了。他说过去这个那个时候10年前就说我们是去美国化的时代已经来临了。当时很多人说你在讲什么啊？你乱说一通。可是从今天的眼光来看，这是神预言。我们来看看，去美国化的时代，其实恰恰是从2009年左右已经开始。整个世界过去持续了30年的由美国主导的世界资本主义体系由它为中心的全球化的趋势，已经出现了一个重大调整。美国自己不再愿意继续那样一个游戏，我们自己内部也正在开始出现一个重大转向，我们也不想再继续以前那个游戏了所以这是我认为我们已经进入了一个去全球化的时代，也是去美国化的时代。好，这一段影片是来自于2014年在这个凤凰卫视的一个政论节目里头的截取下来的一段影片当时当这个翟老师这样讲的时候，大家都说你在说什么，乱说一通，因为他说我们会去全球化，去美国化，10年后的今天看起来都验证了那很多网友都说你是金枝张良。可是我们来看看现在去全球化、去美国化的今天，各国都有遇到一些困难，包括川普愿意放过中国，可是日本车厂惨了，他卡死日系车那你可以看到日经他的评论就说，汽车产业很惨的惨，恐怕会拖累日股的表现，因为川普看起来没有要放过日系车的迹象。而另外呢，我们看到呢，过去一段时间，包括川普包括美国政府说你这个沃尔玛你要这个承担这个部分关税，你不可以说这个关税要转嫁给消费者，你自己要做一个企业，你要承担那我们看到财政部长就说他已经跟业者说好了，业者愿意承担部分的关税，可是真实世界真的是这样吗？有消息人士告诉媒体说，贝森特和董明伦之间的通话是在川普发表演说前很多天安排的，而且这个沃尔玛完全他的公司立场并没有改变所以这个私人企业会因此而做这么大的承担吗？它的利润会大大的削减呢？我们现在再来看看，包括全世界很多国家其实某种程度呢，也都在因应这个川普对这个世界所造成的改变。像是新加坡总理他说了一段话，我们来听听看。Tensions between the major powers, especially America and China, are heating up and will continue to do so. They are already in a trade war. Tariffs between them are sky high. This storm won't pass quickly. It's not rain today and then sunshine tomorrow. This new storm will be similar. It will be with us for some time. For exactly how long, no one can tell. But it's not going to be a one-year affair. 一样他的意思也是，不会只有1年这个震荡会持续，大家要做好心理准备。中国大陆现在在做的是持续把美债给卖掉。我们看到过去呢，它其实本来是这个持有美债的第1个最大国家，后来变成第2国，现在变成第3国因为它一直在卖。那它的目的是什么呢？它把据说是把这个短期的公债买了进来，可是把长期的公债给卖了出去所以专家说，这显示中国买短债追求短期的获利巴菲特也一样卖长债是不看好美国的未来。最近呢，穆迪还调降了美债的评等。美国财政部长说，这个穆迪本来就没有什么信用所以我们不理他
好，那这个川普重返白宫，国际投注数兆美元的资金到美国，在投资美国，市场对美国的信心在上升，不是下降，所以大家可以忽略穆迪的调降的一个手段。可是呢，这个穆迪下手的时机很微妙哦。我们也可以看到，彭博社进一步指出，这一次引发波动的是对美国的债务，而非关税的日益担忧，比较担心美国的国债呀。可是美国资产又面临新的压力，所以卖出美国的氛围再次抬头哦。意思是可能像中国大陆这样子的国家在卖美债是对美国未来没有信心。而另外呢，中国持续围堵中国大陆的 AI 还有晶片的发展，可是围得住吗？摩根史坦利就说，美国实体 AI 发展离不开中国，特斯拉扮演了重要的角色，特别是在高阶制造领域表现出色。他讲的是中国远超过美国。那米勒他是晶片战争的作者，最近他也讲了，他说北京正以极高的代价推动晶片自主，试图打造自给自足的独立体系，成为全球供应链中难得一见的例外。他觉得有可能自己研发出自己的一个 system 我不跟你其他国外的尤其是美国为主的这个系统来做一个交流。另外，华为据说现在有2大新品发布，手机 Nova 14要出现一个新的一个作品出来了。还有呢，另外我们看到它的折叠 PC 据说现在也要出现了所以有很多的这个科技迷也都在密切的关注中。我们来请教亮哥怎么看？翟东升那个节目2014那中国大陆2012开始推一带一路嘛，所以你当然可以从这个角度看就说中国的基建会在各地落地那中国的工业产品也会越来越多。那我不知道去美化是什么意思啦，如果是指去美元化，那我觉得路还很长啦比如说中国大陆它的美元资产现在有3兆2千亿，它美债市场只有7600亿那其他为什么都是美元资产？请问你人民币的发币基础是什么？实际上就是美元它有别的发币基础吗？所以这个也有人在讲说，为什么多买一点黄金之类的，作为另外发币的价值基础。以前也有人建议多买一点实体的有价值的原物料等等可是长期都没有做了。这个蔡正元批评的最多了那我就不讲了那至于这个，我觉得这个贝森特在批评沃尔玛我去查沃尔玛去年他是赚了155亿了，问题是他的净利率只有2.39%，也是微利本来就是所以你说你要求人家要把关税全部吸收，那也要看他到底要多少钱我觉得这个坦白说了，这个贸易战从2018到2024那个美国有做过研究了，真的大部分是被美国消费者吸收了。事实上，由中国那方面来付关税的比重并不高那这个当然就是，那你贝森特讲这种话，不是刚好跟川普矛盾吗？如果贝森特认为沃尔玛该吸收，那就证明川普的关税战是失败的嘛。因为川普就是认为中国要付所以我们会赚钱他还说这个叫做外部收税，那我们内部就可以减税，他还这样讲。而且他说1年至少可以收6000亿，那这个都自相矛盾嘛。我觉得美国现在真的很悲哀啦，就是这些人讲话都自相矛盾比如说贝森特，你真的可以把穆迪说成这样，穆迪已经算是对美国政府最客气了。之前标普还有惠誉，他们都下调，都早就下调了。对唯一一个3A 就是对，穆迪是最后一个他对你那么友善，人家实在是看不下去。你这个国债已经到37兆，而且你今年又要财政收入又不够，又要再加个2兆，那可能就到39了，那明年就到42了。穆迪是在讲真话所以我觉得你这贝森特你也是华尔街出身的，
当了官就讲这种话，实在有点悲哀啦。那我觉得那个米勒也是一样啊，拜登任内你写的书，你就主张美国要去打压中国啊，就是他大力在美国各地演讲，说美国不要把晶片卖给中国，结果他现在在说中国决定要做晶片，这不是废话吗？你又不卖，那人家不自己做能怎样？所以我不知道他到底在讲什么你去查他去年的言论，他根本就主张要去打压中国啊。所以我觉得这些人真的很奇怪啊。你讲的跟自己所学的事实上都不一致啊。那我来请教一下，这个米勒和那个米勒有没有一样？应该是 Chris Miller 是同一个嘛？同一个啊。对啊这个是年轻的那个，不是他是经济顾问吗？年轻的，不是就是他的经济顾问啊。另外一个 OK， 他是这个作者，就写《晶片战争》，不是那个海湖山庄那个不是米勒，不是 OK 好，那个是老的米勒，那个 Mirren 这个 Mirren OK 好Mirren 好，那我现在来用我的角度分析一个东西啊，就是您讲这个年轻学者翟东升，他是2014年讲回2009年的话。那如果我说我曾经在2008、09也讲过类似的话，你会不会相信呢？相信因为那时候有一个很大的突破，就是我本人学金融嘛，那个在2008年金融海啸，financial tsunami，大家都知道，在这个9月15号 Lehman Brothers 倒闭之后，没有人去救他，但前一天的 Merrill Lynch 呢被了 BOA 并去，当然这是第四、第三大投行，第五大投行 Bear Stearns 当然也被 JP Morgan Fed 请他去解救嘛，从2007年3月到2008年3月这一段路程我有注意。但你会发觉，在全球的金融产生一个大巨变，什么意思呢？过去在历史的前100大的银行中，前10大几乎美国很多都在前面，可是，在那个时候突然巨变，在这2008年到2009年，中国的中融工建商全部进去了。那当然，我本人在2004年很早也到人民大学去做过讲学了哈。那时候当我住在燕京饭，实际上也是姓翟，叫翟强正，请我们去的。当然这是个年轻学者，他是龙年出生的，民国65年嘛。刚刚问了一下，1976年。我必须说明一下，他是用当时的那个影子，也是他学金融来讲。那么中国那可能崛起之后的，可能会慢慢把美国去掉。那当然，我们讲 US dollar 和 Germany 就是美元霸权嘛，还是大家觉得能够控制美国之所以那么有底气，就是在 Bretton Woods System 定出的美元霸权控制了世界。我要讲是中国就在2008年的12月开始呢，做了双边货币互换。他刚开始3个月就签了6500亿1020年元的美元，你知道那时候呢是全世界都吓到了，而且还不止。他后来在2012、13、14签到了23、40个国家，到2兆、3兆、4兆。他的双边货币交换使得他后来当然在2012年不是上海自贸区出现了吗？在10月1号开始上海自贸区再推人民币国际化，很快的在2015年就被 IMF 主动邀请，2016年10月1号就加入 SDR。这什么意思呢？就是它的金融从无到有突破上去。那我把中国分成3部曲，从江泽民的1993到2003呢，那是第1部曲，叫做全世界它开始有了参与权，因为它从穷到富。为什么呢？这就是因为他们汇改以后加入 WTO， 当时几百亿的外汇存底突然在2年内冲破上千亿，在2003年，后来2006年1兆，2009年是2兆，2021年3兆，2014年第1季4兆的时候，他讲了这样的话。就在那个时候，他们看到了中国的崛起，就在金钱有了钱，讲包括你基建在2004年开始，所有东西都要靠钱打造，包括现在的科技、军事、航太都一样。所以我觉得它双边货币交换之快，就在那时候被他们看到。那他们的外汇存底累积之多也被他们看到。还有在金融海啸的时候，大家要注意一件事，当时讲到债券哈，中国呢当时呢是只持有美国5000亿左右，日本是最多的7、8千亿。后来他一口气就在为了救市，在2011年成立华美基金。救美国，那时候债很惨，超过8000多亿，世界第1。当然，现在他变第3，输给英国。我跟你讲，他是故意的，他要抛售。我要讲这个2011年很重要。那刚才这样讲到2011年，标普就先帮他打一枪。我想 Standard Poor 才能代表3大信评公司最主要的。当时欧债危机也是他先打，另外2家也不太承认，那2家比较慢。Moody's 还有惠誉都是其实跟着标普走。他2011年就打掉了，我跟你讲，就银杏没有问题。但是另外一家撑到一个是在前年2023年，就是惠誉 Fitch，还有这一家呢，现在打我讲那贝森特，所以刚讲那个话，我觉得贝森特当然是做这个官，是一个中心内阁，当然要帮这个户主嘛，当然一定要反击回去嘛。这个沃尔玛事情不是要反击吗？这个 Amazon 也要反击，他们要保护他的川普，那这个无所不用其极啦。所以我必须这样讲说，中国的崛起的确在那时候出现了，而因为它茁壮，我刚讲第1部曲是到2003年，
第二部曲是胡锦涛的年代，胡锦涛带着这个温家宝，那时候10年呢，不但是参与了国际会议，还有说话权。在金融海啸、金融海啸到欧债危机的时候，这10年呢，所有的会议呢，讲不好听点，他们只要斗内有钱出来，大家都鼓掌啊，你知道吗？在那个 Excel Building 英国的时候，大家都讲得很清楚，说 Let's thank you to China， 你知道吗？那时候他可以讲话，所以每次在开会的时候，只有2大佬可以讲话，中国、美国和中国叫 G2，就是在那俨然出现。当然，2013年之后的习近平上来以后，世界变了。从开始红色供应链、一带一路整个推下去，当然到2014年他就讲到了，这是从2009年开始。我觉得这苦路是这样来的。我必须最后讲一个，就是债券的问题啊。美债真的出问题了，因为美债10年前发行10年公债，大概6兆要到期，它10年前2015年那时候零利率，大家注意一下，从2008年底到2015年12月都是0到0.25一个 band。那7年零利率我跟各位报告，现在你随便发要3-4%，请问美国现在发短债是不是亏了？而且这些人不敢买长债，因为大家都知道，在不久的未来，美国的美元可能会越来越弱势，这就是去美元化主要原因。债券你 hold 住就不太容易，因为现在的美元最少它怎么印钞票你都 take， 怎么发债你都会买，未来就不一定。所以现在短债会有人买，这是聪明的做法，因为现在有利率，现在的债券会比较低，因为殖利率很高，但长债请千万不要。那大家都要记住，来，大中老师。对，那个川普从启动这个贸易战，我们可以看到，看起来抵抗最强烈的。这个姿态比较强硬的，应该就是加拿大，还有所谓的中国大陆，还有欧盟。但是我觉得这里面最有趣的地方，其实是日本态度的一个转折因为我们可以知道，目前看起来这个美国的贸易谈判的这些代表，对于日本汽车的关税是毫不松动，是因为日本很希望能够把它放进豁免的例外处理的状况做讨论，但是在5月初的这个美日的谈判代表的谈判里面，美国摆的姿态很清楚，就是这个不是在我们谈判的范围之内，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可以看到石破茂从一开始川普就任之后，非常愿意希望赶快能够跟川普建立好管道，好好的谈，在2月初跑了一趟白宫，而且做出一个投其所好的姿态，宣布1兆美元的大投资。当时他是第2位踏入白宫的外国领导者，第1位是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但是当4月2号川普政府宣布对等关税日本还是25%，然后汽车的关税没有减低，所以这是造成了石破茂的态度在过去1个多月出现我觉得蛮微妙的转变。现在石破茂怎么说？他第一个讲的是说日本不能对美国一味的让步，第二个是所有的谈判一定要以日本的利益为最高利益。其实这本来就是想当然尔的事情，可是从石破茂嘴边说出来还是非常非常特别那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任何的外交政策、经贸政策其实都有国内需求。那川普是如此，难道石破茂没有石破茂有。石破茂的自己的民调是从上个月还有30出头，已经是很低档。这个月的民调做下去是27、28，这是民众的支持度，所以他有很大的压力。还有日本国内还有大米价格的问题，还有什么7月份日本参议院的选举，石破茂感受到非常非常多压力。那再加上汽车这个产业，本来就是日本产业的一个重中之重因为2024年日本对美的这个贸易的出口21兆美金里面，大概有28%是跟汽车有关。那假设按照这个川普要征25%的关税，因为目前汽车关税是一般汽车2.5%，小卡车2.5%，加上去之后，有人做过统计，日本的 GDP 会受到影响，而且日本车子在美国的这个售价会提升12%，销售量会降到8%，所以石破茂是紧张。但石破茂现在的讲法耐人寻味，他的意思是说，如果你要对我这样做，一定是两败俱伤，因为日美是连在一起的，我们对你美国好多的投资，创造好多的工作机会，请川普三思这个的确可以给我们做一个小小的启发。好，这个5月7号的印巴空战，到底巴基斯坦打下了多少架印度的飞机呢？现在大家莫衷一是。中国大陆的央视引述了巴基斯坦的媒体报道说是击落至少有6架，而第6架是幻象2000。幻象2000又正好是我国的主力战机之一所以大家要特别的注意这是来自于最新的央视对岸的报道。不过在这一场空战里头捧红了一位女性的飞行员，她今年29岁大家看一下她的照片在这里说她现在被封为巴铁女神，她一个人打下2架战机一架是法制的标风，还有一架苏凯30的战机
累计的这个价值是高达3.73亿美元，因为这2架战斗机的这个费用都不菲，价值不菲。那贾敏洛他的这个身世有一点传奇哦，我现在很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一下，他是来自于空军世家，他的祖父曾经驾驶 F-86击落印度的战机，父亲也是飞行员哦，是 F-16的飞行员，哥哥是现任空军中队的指挥官。可是他童年的时候呢，其实并不顺遂，妈妈早逝，家道中落，他一度在土耳其街头擦鞋为生哦。后来据说是因为有一个所谓的这个中巴英才计划让他得到奖学金，然后到中国人民大学、中国人民解放军的空军航空大学就读，然后现在变成飞行员，而且现在看起来他真的是战功彪炳至少打下了2架印度的战斗机那女性当然在各方面的这个表现都非常的突出。印度这一次在空中作战失利，可是对内的大内宣却说我们没有输，而且找了非常多的理由说他们的国家被渗透，包括您看到呢，印度的媒体报道说有一名间谍，他是印度的 YouTuber 这位女士呢最近被逮捕，因为她到处都去玩到处去打探一些机密她曾经跟8国驻印度大使工作人员可能关系不错所以呢可能这个情报有泄露的关系这是印度这边的报道。而另外呢，印度3军情报局的特工因为间谍活动还有协助巴基斯坦情报的机构在北方邦被捕最近像这样子的一个讯息释放有可能是印度认为最近他们的这个空战失利所以释放出非常多这样子的一个讯息，某种程度就是国家被渗透，军机泄露。那我们可以看到，包括这一次的空战呢，跟卫星也有相当的关系像是定位啦这个方方面面的技术可能也要来检讨一下，要一比高下。不过我们先看看印度。他说中国向巴基斯坦提供的防空系统协助那中国大陆外交部说中方十分重视跟印度8国两边的关系因为印度可能有某种程度的一种抗议嘛，就说你向巴基斯坦提供的防空协助让他们好像变得比较强大中方的发言人毛宁就说你的问题具体向中方的主管机构了解，某种程度他没有回应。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一次的冲突里头，北京支援8国的防空以及卫星这个也是各国其实现在都在这个注目的焦点，包括卫星覆盖的范围还有包括这个防空雷达的部署看起来巴基斯坦的表现的确让大家蛮惊艳的。而我们看到印度过去大家认为它的科技其实也是蛮不错的，可是最近呢，它发射卫星失败现场的报道是这样讲的，掌声才刚刚停，意外就发生了。这是一枚搭载地球观测卫星的极轨卫星载运火箭18号发射升空之后，现场工作人员传出一阵欢呼，可是没有多久，火箭就在飞行过程的第3级出现严重的技术故障。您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卫星最后是跟基地失去联系，不仅没有进入预定的轨道，反而抛物线的姿态坠落了那当然这是一个比较不幸的消息。不过中国大陆的北斗系统现在看起来越发的厉害了，而且挑战美国的 GPS， 它扩大跟国际之间的盟友组成朋友圈这也是来自对岸央视的报道，说是中国的北斗系统已经进入了民航、海事、移动通信等11个国际组织的标准体系，而且持续扩大国际的朋友圈。目前包含非洲的奈及利亚等30多个国家已经建立了北斗 Course 站一种某种程度的一种联合的一个共享资源的这个站体。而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呢，包括中国大陆的 5.5G 的网络试点开始扩增。我们现在台湾有 5G， 可是他们又 upgrade 了，叫 5.5G 有人说是 5GA 现在在各个方方面面包括你的性能包括这个在一些民生经济上头都有很大的一个连结跟应用。中国超级大脑上太空，人类正式进入天算时代。这是来自于5月14号，中国酒泉卫星发射中心使用长征2号丁运载火箭，成功将12颗中国的3体运算卫星送入天境我们看到这正是
进入了天算时代。《三体》是过去一个非常著名的科技小说。来，亮哥，我这个巴基斯坦，它本来是跟美国买 F-16啊，那事实上美国是有限制的在卖啦，美国不会把整个体系卖给你啦，所以后来他就逐渐转向中国大陆，包括从枭龙，还有防空系统红旗 9B， 那还有包括预警机，还有包括歼10C 啊，还有霹雳15E的这个空对空的导弹啊。美国不会这样卖东西啦，除非你是他的盟友，他才会逐渐的把整套系统都卖给你啊。因为这次之所以能够打下来，并不是歼10C 比幻象不是比那个阵风要优秀啊，事实上是因为他用数据分享整个体系化的作战模式嘛，那把你打下来了啊。那这个是印度连想都没想过的啊。那印度就是杂牌军嘛，他的飞机是法国的，飞弹是英国的，预警机是以色列的，然后防空导弹是俄罗斯的，你这样怎么弄？那印度啊，因为长年以来印巴冲突都是印度当老大嘛，那这个空战打输是很严重的，空战打输你以后海军也不敢出来啊，那这个意味着什么？巴基斯坦的 GDP 只有印度的1/10，那以前这是第6次冲突，以前5次冲突，这个巴基斯坦都是被你霸凌啊，踩在地上啊，摩擦，然后现在变成这样，所以我跟你讲，他是面子挂不住了，所以就东怪西怪，你怎么不去骂美国，去骂法国？为什么不卖你整套的东西？那怎么不去归咎自己？你怎么不买整套啊？都爱买联合国哦，什么都有哦。那他这个完全是做大内宣啊，因为坦白说哦，克什米尔本来就在边界上，所以印度大部分的老百姓也搞不清楚打到哪里哦，所以他现在就是要避免这个消息扩散嘛，所以听说有8000多个网络上的言论被下架了，他不让你宣传啊，那讲太多了就把你当间谍来抓啦，这个可以预期，就是两岸如果发生类似的空战，你也会面临类似的状况，就是不能讲话，他会对新闻做封锁嘛，那因为我们是站在外面，事实上解放军也非常低调，他直到现在还是引用巴基斯坦的说法，对，他没有自己讲，说我们的歼10C把它打下来了，他没有，他非常低调，他引用巴基斯坦的，对，那美国你去看美国的，美国也是觉得。因为美国把人家 F-16的引擎给锁住了，结果人家就用歼10C啊。那美国有报道，可是美国说大概击落2架，那他也不讲是什么打下来的，事实上就是中国的飞弹、中国的歼10C打下来的啊。那所以印度认为他有空间来做新闻的修饰啦，就是这样啊。我觉得这件事情对印度的打击非常的大了，可以说是历史性的了。那国会也有很多的检讨，可是我认为没有到一般民众的程度了，因为不利的新闻大概都下架了。好，对我刚刚也呼吁一下，我觉得是非常有道理，是要买整套系统，倒不是说你全部都买最好的，没有 link， 对不对？最好这个从来你干脆不要买台风好了，那个法国有更好的，台湾买来也不一定赢，但是这些大国。最好的都不会卖给你，都卖次等的嘛。美国 F-35也不会卖给你，中国呢现在最好的也不会马上给你啊，歼3就不就给你歼10，都是比较落后代4代5代这样而已嘛。像标风4.5代，但是大家在比这个它的厉害不厉害，你会发现，标风比幻象厉害，幻象比 F-16厉害。照理讲，歼10也不在他们排在前面啊。你看那个他们讲全世界的全飞机的排行，歼10并没办法跟标风比，可是为什么打赢？我觉得就是整套系统。我现在讲说你比。多没有用啊，像你现在印度和巴基斯坦，对不对？印度人那个军力也大概2点多倍，那个坦克呢1.5倍。那请问你赢了吗？结果现在不是打地战，打空战。那打空战之后呢，你会发现，你的飞机好像比人家强，结果你的飞机都被打下来了，不管5架标风或1架这个幻象。重点在为什么它可能代数跟你差不多，甚至差你一点会赢呢？我觉得就刚刚讲的，我觉得卫星系统很重要，现在叫做整套的。所以攻防系统要全部抓住了。
那中国呢，当时呢不是被迷航了，银河号被迷航之后，他们就开始说我要自己做我的北斗卫星，就一颗一颗送到，送了37个，整个亚洲覆盖以后，又送到了4055颗的时候，全世界定位还可以发短报文的时候，美国也吓到了，只是他一直挡住别的国家不用。当然，您刚刚有提到好几个国家，当然这还是偏小国啦，这都是美国的漏网之鱼。但是有些大国可能就会慢慢的呢，因为美国对他们的不友善，而搞不好会慢慢大国转移到中国，也不一定。我觉得卫星定位非常重要。当然，你刚刚讲到最后那个3体卫星，那更不得了。我们先讲那北斗卫星，这一次我觉得有用到功效，攻防非常重要。你看哈，这次大家把它称为8国呢，它有所谓的天网智能防空，这不是光这个战机出去，它是有天网智能防空。你今天来的那个无人机，很多要打它的，全部都被它定位，然后全部就给你电子身份，一给你以后就把你打下来，打了7架，据说啦，一架2000万，一算哇几2点多亿。这个东西，那印度也傻眼了。那你飞机一样，它现在看得比你远，现在不是用眼睛来看。像我从以前也是空军子弟，我也是飞机眼睛非常好。台中一中的时候，我想考飞行员我也去考，但是我曾经要考到国防医学院，因为那个空关分数不用很高。但是我是国防医，但是那个飞机以前是看眼睛，现在看眼睛吗？不是，它老远就帮你定位了，它是 AI 精准这个。北斗这卫星精准定位 ，AI 精准打击啊，他打的也准，他那个带着他的 PD-15，你知道吗？歼10，就算你现在别人差，我打得准，打得远，你怎么跟他打？所以呢，你再厉害跟他对到他，你最后还是输了。但最后讲个天体卫星，我觉得这个未来就更可怕了。我先讲刚刚没讲完的一部分，讲完就好。就我刚讲说，中国3部曲，叫1993到2003，真的是从穷到富；2003到2013，真的是从富到刚。习近平上来想要强，所以他定了100年梦，中国强的100年梦，3个100年梦我讲建党嘛，2021年对不对？就是这全民小康，那他有建国100年梦就2049，所以他中国制造2025的确有打出非常多10大未来这科技的领先，包括就是他们的卫星送达的所谓的航太的部分哦。那当然还有一个建军100年，当然2027啦，这跟我们台湾有关，当然我们这个要注意一下。当然我要讲的就是说，现在他要又遇刚而强。但美国在压制它的强，所以呢，它越起来，美国就越疯狂。所以它到底会不会强？其实我觉得，从现在一次一次的战争打下去，我觉得看起来这个端倪越来越出现了。来，大总老师。对，我觉得这次印巴冲突其实就是双方都在宣称胜利了，各取所需。因为对巴基斯坦来说，不论是打下几架，其实就是印度战机被击落，是很重要的军事上的胜利。那印度现在宣传的胜利就是他打击这个。克什米地区的这个极端分子的营地这个设施击毙这些武装分子很成功双方各取所需。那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因为这一次的冲突，我觉得要看未来要怎么走。目前看起来是双方都想要降温，其实这个降温未必是川普的功劳，也未必是像这个媒体所报道的因为可能打击地点在这核子设施的附近让美国非常紧张。我觉得未必，而是双方都有降温的动能。但是表面上又不想要让别人认为说是自我的退让，所以有点像是什么？有点像是2019年那一次，当时有印度战机被击落，飞行员被俘虏，就巴基斯坦释放政治讯息的方式就是我把人还给你，飞行员还给你。这次有很类似，这次巴基斯坦说我手中有印度的士兵，我还给你，希望成为一个降温的这个时间点。那目前来说，双方看起来就是现在是一个比较脆弱的停火。但双方都说让它无限制的走下去，我觉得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关键。所以代表什么？这不是像是历史上的3次印巴大战，1947年、1965年2次都是克什米尔问题，1971年是孟加拉独立就是东巴基斯坦那3次战争都是死亡可能几千人这样的规模，可这次看起来是不是的？那还有一个地方就是但是现在印度抓一个东西，就是我在军事上我慢慢的降温，巴基斯坦也是，但印度现在是卡着这个水资源的协定，就控制水资源让巴基斯坦感到痛苦，我觉得这比较重要。那更关键议题是，两个国家都是核子大国、核子国家。印度是1974年就是核子国家，巴基斯坦是在1988年开始，所以这个可能是双方都对对方会比较忌惮的原因，所以我觉得目前看起来是比较点到为止，有往降温的姿态前进，我觉得这比较关键。好，我们来关心美国。
美国的民主党失去了这一次的总统大选之后，看起来是一蹶不振。尤其是前总统，我们看到拜登今天传出了他罹癌的消息哦，他的摄护腺癌已经转移到骨头了，可见这个时间已经有一段时间了哦，蛮久的。那川普总统在第一时间就发了慰问信哦，说他跟夫人梅兰妮亚都很难过，希望他早日康复。可是比较奇特的是，包括蜜雪儿就是奥巴马 Michelle， 还有贺锦丽跟他一起搭档选正副总统以及后来代替他选总统的贺锦丽，反应非常冷淡，所以川粉就质疑说，怎么可能？拜登，你罹癌都已经到末期了，你身边的人都不知道吗？你老婆不知道吗？川普的长子他也发文说，吉尔你怎么可能不知道？有没有可能在竞选之前你们就知道这个人已经这个拜登总统已经身体非常的差，你还硬要把他推出来选举这是道德问题。那另外有一本书最近要出版，这是来自于美国 CNN 记者在内的2名资深记者，都是跑白宫的他们揭露了他们被拜登给骗了的一本书，里头详细的描述其实在2023年之前，拜登可能就有认知的问题了，包括过去我们在新闻大白话也经常讨论他的健康精神状况看起来都跟一般人不太一样所以他们在这个书里头其实还有揭露了一段2023年拜登录音的这个录音档里头拜登表现出长时间的停顿，断断续续的表达，还有记忆力减退，甚至连他儿子去世的日期，还有川普第一次当选的时间都记不得了。这一本书里头非常详细的描述了这些过程，也揭露白宫在拜登寻求连任的过程中隐瞒这位总统日益显现的健康问题，这是很不道德的，可能日后还会被追究包括他到底病得如何了，以及他的太太知不知道。整个竞选团队，还有拜登的幕僚，甚至整个民主党都有极大的问题。不过，我们来看看现在美国人对于民主党的感受是什么川普总统上任100日多了100多天，民调显示美国的民主党还是愈振乏力这是来自于美联社跟芝加哥大学的民调，只有35%的民主党选民对于民主党的未来感到乐观，36%悲观。29%既不乐观也不悲观，因为不知道该怎么办。虽然明日之星加州州长纽森大家觉得他可能接下来有一些作为，可是现在看起来还是不成气候。而另外我们看到川普现在是不是没有人可以拉得住他？他的减税法案在美国的众议院委员会已经过关了为全院表决铺路。虽然可以减税，可是为美国国债可能又会加重负担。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各国的影响。来看这一幕，这是马克宏跟埃尔段他们在欧洲政治共同体峰会前几天在阿尔巴尼亚举行。你看到这一个画面，他们两个在握手的时候，握完手，埃尔段突然握住马克宏的中指很明显的，你看到这个画面握很久才把他手给放掉。那有一些人在揣测这个动作因为太诡异了，是不是埃尔段想要透过这种特殊的方式向马克宏示威呢？埃尔段是土耳其的总统是不是他想要表达某一种情绪，或是某一种抗议示威不知道。那我们再来看看过去其实2个礼拜前也有这么一段影片这5月11号释出的，这是在一列火车上这是英法德的领袖在前往基辅的火车上。马克宏坐下来的时候，把右手桌上一团白色的物体拿起来，好像想要藏什么，不愿意让媒体拍到。那当然，事后我们看到法国总统府有发文说，那一团这个卫生纸其实就是用过的纸巾，就是用完了脏脏的，他把它收起来可是当然，在网络上有很多阴谋论，甚至有网友说那是某种毒品各种的揣测，谣言满天飞。那我们来看看我们的邻国菲律宾最近呢，他的期中选举已经落幕了这是近20年来第一次现任总统输掉了期中选举，沙拉杜特地将躲过弹劾那也有人说有人绝望了，这是小马可仕家族跟杜特地家族2大家族在菲律宾的斗争，是不是小马可仕败阵下来，某种程度是美国的势力示威了吗？来请教亮哥。
这个拜登隐匿他的病情啊，包括癌症，包括这个精神上的问题啊，我觉得贺锦丽一定感到非常愤怒。你觉得他会不知道吗？他怎么会知道呢？最后关头有可能知道。不，他怀疑他没有证据啊，因为这种事情一定要本人才能够做接班的安排嘛。那你民主党搞到贺锦丽最后只有几个月的竞选时间，这个当然会愤怒啊，就觉得你们拜登家族就是硬要继续连任嘛。所以这个坦白讲是民主党的大问题啦。那可是民主党也不用那么悲观啦，因为川普现在执政才4个多月啊，对不对？这个民进党执政9年了，国民党还不是一样欲振乏力，所以这有什么好紧张的，对不对？国民党都9年了，对不对啊？所以民主党还有机会的啦，我相信川普还会每况愈下啦，还会做出更多令人难以想象的事啦。现在还不到半年呢，对啦，才4个月而已。那当然，那个民主党的接班梯队可能就要从州长里面去挑啦。我认为美国这个政体，它那个复原的能力还是很强的啦。可是像民主党拜登这个，如果涉嫌隐匿、涉嫌说谎，那这个真的很严重哦。美国历史上真的没有发生过这种事，这是很严重的丑闻吧？非常严重。对啊，非常严重啊，甚至可能会去追究当时民主党内有多少人协助他说谎。是哦，那就严重了。这个恐怕要清党了。这个相当严重了。那杜特地那个，我觉得也不要过度夸张了。因为这次参议员选一半，选12席。是。那小马可是本来以为他可以选到8席嘛，结果只当选6席，5席了。有人说5席，有人说6席啦。不管怎样，反正他弹劾沙拉的企图会失败。是。可是也仅止于此而已啦，因为总统大选要2028嘛，还早啊。而且小马可是所属政党，他众议员还是最大党啊。因为菲律宾是除了那个最大党之外，那个也没过半啊。其他党都很小啊，所以你也不能够说杜特地所属的政党在国会大胜啊，这样就太夸张了啦。至少小马可是挫败啦。对啦，你只能够说要弹劾沙拉杜特地这个企图失败了。可是我也不认为那个弹劾会过了。比如说菲律宾哪里没有贪污嘛？哎呦，这个那他是账目不清有4亿多啦，4亿多啦。那这个是不是要到把人家干掉的程度啦？因为他2028还是很有机会当选啊。你说小马可是哦？不是啦，那个沙拉他不能选了，小马可是不能选了。因为那个老杜特地他这次又回来选达沃斯市长，还选上了。他的得票是竞争者的5倍，对，好强。然后他2个儿子也都选上，一个选上众议员，一个选上副市长。所以这毕竟是一个政治家族啦。你有必要去弹劾沙拉，然后得罪一个家族吗？你有必要这样吗？而且杜特地声望还是非常高老杜特地卸任的时候，民调是82对。你去想一想，所以我是觉得，弹劾也不一定会成功啦，所以这个有点夸大了。是啦，此刻杜特地人还在荷兰海牙被羁押中。我们先进一下广告。好，我们看到美国前总统拜登被揭露，他现在罹癌，而且过去他可能精神状况早就出了问题，这对很多美国民众来说非常的震惊，而且有道德上的问题。来，金刚老师，我觉得做人有2个最基础的嘛，道德还有法律啊。应该法律道德谁为先不知道了。好，今日的道德是明日法律的基础，那法律又变成明日道德的规范，反正这2者这个合而为一，但是也不一定。但我现在要讲的就是说，这个是不是真的有法律问题？我不敢把握，应该是没有。但是道德问题就有。但道德问题我觉得有分层次啊，就是说今天你这些在他 team 类的，像这个贺锦丽这些人，他原来是不是知道？
还是为之大概知道？如果是完全知道也确定了而不讲，那我觉得这个就有道德问题。但是好像听说也不敢确定，那当然有一群或者就他自己呢不敢告诉人家，那这个就是一个这个很深的道德问题。但重点是不是在之前发生还是之后发生？而且你刚刚看这张相片，我发现跟他以前好像有很大的差异了嘞。是不是他一退休了心情不好，然后常常被川普骂 sleeping Joe， 这只会睡觉，根本不会做总统，骂久了心情不好，开始得癌我不知道。但重点是这个东西一定不是一天造成的啦，一定应该有一段时间。至于之前有没有检验出来，我们不敢说。但是那现在看起来，我要到讲这川普这个人很有趣，他发生的第一时，他一定是商人做法，马上好像这个只以慰问。然后跟他太太跟他送了一封信，告诉他说，希望他早日康复嘛，听得也很难过，对不对？可他当然就不会自己说，他有欺骗或怎么样，但是他的旁边左右手，包括他的长子啊、川粉都出来讲话了，所以呢，当然我觉得他多多少少一定是两面，心中呢，因为你知道这个川普一上来一路把民主党骂到底，把这个拜登呢这个骂到根本这个历史上就没有这个总统一样。虽然川普一直强调说我是最伟大总统，全美国有史以来。将来只会记得我是最了不起、最伟大，一直在强调这个。但他更重要的是一直在讲 sleeping Joe 这个 Joe 啊，只会睡觉，什么都不会。那我觉得川普这个有点厉害，他厉害到什么？虽然他在行为上不管丢关税或者各种行政命令是这么的疯狂，甚至造成激进，这种东西会让部分人欣赏。我又记得我1个月后1月20号的2月20号，我在美国刚好带学生去教育部的学海逐梦计划，正好看到他。就这么的在讲他的1个月的政绩，你知道那时候多少民众是喜欢他？那个月是最高峰，还没丢关税的时候。那我讲他的激情是让人家喜欢、疯狂，而那时候他骂民主党是骂的无所不用其极。他那时候在1个月内是真的把民主党很快打到差不多趴。所以说民主党真的要起来，当然就像我说吧，我们台湾也有嘛，一个新的政党把以前一个旧政党也是一下压到这个样子。当然把党产全部拿光之后，真的要起来也很难。川普也做了很多类似这样的动作，不过未来能不能起来不知道。当最后一个，我只能讲说，稍微补1分钟，就路特基这件事情，我讲大家都看在眼里了哈。他们每一年选12个24席里面，这12个里面呢，6+5，原来以为他没有那么多票，真的就这么多票。我觉得这一次当然路特基算是赢了。我们先进一下广告。好，美国的民主党现在预政乏力吗？老师？对，应该是说从去年11月败选之后，其实民主党看起来就是群龙无首，所以根本不会有人有那种登高一呼的感觉，因为这是个民主党非常低迷的时刻。不过也想当然尔哈，因为通常这种大选败阵之后，都要经过一段时间的酝酿，才有可能有新的明星跑出来。但目前民主党还有一个问题的地方是，党的这些大佬，尤其是卸任的总统们，其实看起来也没有到很团结。那基本上他们唯一出来讲的意思就是川普4月2号的关税对等关税，他们出来大概把川普不点名的骂了一下。除此之外，他们大概就没有太多的一些动作在。那至于党内的其他可能有未来挑大任的人，目前看不是很出来。媒体讨论比较多的是加州州长纽森，因为他是2连任的州长，2022年。那他当然有一些正反不同的评价。